这一次，我带你们一起出发，从马来西亚的新山搭船前往印尼的丹绒槟榔滩张槟岸。那里不只有阳光沙滩，还有意想不到的经历等着你一起探索。原本只是一趟简单的旅行，没想到到了丹绒槟榔，却遇上了一段难以忘记的经历。这一集带你们一起感受从出发、登船到那奇怪声音出现的每一刻。Masuk mana? Cari. Alah. Oh. Mantap bang. Ha? Mantap bang. Tadi Penang. Ha? Tadi Penang. Yoi. Stop.
我们的船从远处看见这艘庞然大物，越靠越近，那个压迫感真的说不出的震撼。我还特地用镜头拉近，让大家也能看看这艘超巨型的货轮。这种近距离接触的经验，真的太难得了。我从来没想过，会在这么近的距离，亲眼看到一艘这么大的货柜轮船。粗略一看，光是长度就大约有1000尺，真的非常震撼。
那个声音整晚一直在耳边响，我说不上来是什么，但真的很奇怪。半夜我翻来覆去，后来天一亮，我就决定退房了。这种声音，你们觉得能睡得住吗？还是你们听得出来？那到底是什么怪声音呢？下一集，我们带你一起下海抓海胆，亲手挖出黄金海胆蛋，别错过超新鲜的海胆蛋等你看哦。